小竹是吧？给你发工资啊，方便进来吗？你一个人住一间房吗？可以，我和我妹妹可以进来是吧？可以。哦，要是不方便的话，我们出去啊。方便的话，我现在就进来，在你房间给你发了。可以。哦，你和你妹妹，你妹妹呢？我妹妹在厕所。哦，在厕所是吧？哦，那我进来了。就你2个人是吧？一间房是吧？对。哦，哎，好闷呐，这个，而且还有臭味啊啊！怎么不开空调通下风呢？又热又闷的啊，气味好浓啊！老板，主管咕咕叫不让我们开空调。主管不让你开空调，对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最近没有票了，他不让我开。那个线怎么也拔了？是主管拔的吗？对。怎么能这样做呢？我们公司规定呢，包吃包住，水电费都包的。真的还是假的？你没有说假话吧？真的。真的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就把主管叫过来啊，问一下啊，当着面啊，我打个电话啊，你稍等一下好吗？这个事情不是开玩笑的啊，是不是真的？是吧？要是你说假话，我就把你给开除了啊。好。啊，我会给你一个说法的好吗？好。我现在就打给他啊。喂，听得见吗？你马上立刻现在给我过来啊，好吗？到那个叫小竹女孩这个房间来，有事找你。哎，老板，什么事啊？什么事？你为什么要拔那个空调线？他这段时间票也没有，还每天来拔你公司，把他开除了吧？我也是为公司着想，你还居然敢当我小报告，长得这么难看的，把他开除算了。你不懂公司规定吗？公司早有规定啊，包吃包住包水电费的啊，这是公司规定啊。老板，我也是为了你着想，他票也没有，人长得又这么难看。票没有啊，他要是自己本身努力了是吧？没有票是吧？可以理解的。要是他本身自己不努力是吧？没有票，那确实要把他开除了啊。小竹平时我知道的还是很努力的，5确实跳的还挺不错的啊。人你说他长得丑，这个是父母给的，没有办法，但是他没有票了，就不要吹空调了。我觉得他长得还挺好看的，你觉得他长得丑，这并不是你拔他空调不让他开空调的原因。这么热的天是吧？又闷，怎么不让他开空调呢？我觉得还是把他开除算了，没有票。你已经这样做法是很不对的，一点人性化都没有，一点同情心都没有，是不对的好吗？虽然他没有票，不代表他以后没有票，是吧？我们要多一点理解，多一点宽容，多给他一点时间对吧？我相信小竹只要自己一直坚持努力，一定会遇到欣赏他的大哥大姐的这个是确实是我们主管的问题好吗？小竹并不是你的问题我作为老板要跟你说声对不起好吗？关于他你放心，我会给他一定的惩罚的好吗？以后再有第2次我会直接把他开除了，你听懂了吗？是的，老板。好吧，以后不能再这样了你这样做是不对的，有什么这种关于公司的规章制度的问题，你一定要提前跟我说，不能这样做还拔空调线。我也是为了公司着想，老板。你的出发点是为公司着想，但是你这个并不是为公司着想了，你已经在损害公司的形象了懂吗？以后谁还来这里工作呢？好的，我知道。我们说好了是包吃包住，你懂了吗？包水电费的怎么可能不让他开空调呢？这么热的天，你去注视一下。小竹，对不起以后我不会这样做了，老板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行，你这个问题我等一下再跟你说小竹我先把你工资给发了好吧？好。等一下你把这个线插上好吗？自己够得上不？可以吧？可以。好的没关系的开空调没事好吗？昨天是23票是吧？23乘以1.2，那就是27.6嘛。我给你30万好吗？好。你确实最近你那个太不容易了好吗？
多给你一点钱好吗？不要那个气馁好吗？自己一定要相信自己好吗？拿3张。好，那我走了好吗？好，谢谢老板。加油。好。舞蹈每天一定要坚持啊。房间这个衣服弄整齐一点好吗？好。不然气味会很大的啊。